现在开始做第八套广播体操。小豪引起了陆源的围观，我觉得等一下警察会来抓他。哟，どうもこんにちは，我是小豪。Hello， 我是五月。在日本的话，大家的压力都非常的大。早就听说早晨六点的东京站已经人潮非常的多了，所以我们今天来见识一下。Hey guys， 早上好。4:30，天都还没有亮。闭室。我觉得你这个背景很好看。对啊。小豪，你的大腿毛。前面看到车站里面有好多好多人，有学生，有上班族，感觉大家好辛苦，这么一清早就来走去走。虽然我没有在日本的公司上过班，但是我感觉都挺辛苦的。那你在日本主要干嘛？吃喝玩乐，交银奢易？没有。东京站里面什么东西都有，特别特别热闹。对，东西非常的多。而且很多东西是在东京车站才可以买得到，比如说，车站便当。这个好酷！车站便当，日本非常有名的。只有东京车站有吗？接下来我给大家看一下整个东京站是什么样子的情况。看新干线的发车，这个楼顶它有一个屋顶花园。皆さんお疲れ様です。我们现在要去这个楼上。帮帮姐家，这个就是早饭，每天早上4点到11点。然后一般的话，他们要鱼是一定会吃的，色拉和玉米，还有荷包蛋、味噌汤和米饭。纳豆，其实我喜欢吃的是小颗的，这是很大颗的。塔嘞，卡拉西，我们再挑。好，终于我也要尝。いただきます。然后我的还有哇，什么でした？太恶心了，生鸡蛋。